这是一款能够让所有人家里的柜子动起来的游戏，它让哪怕是不玩单机游戏的人都能感受到游戏的魅力。在一所废旧的精神病院里，游戏通过低维视角，将倍感压抑的环境和氛围完美的烘托了出来，这使得玩家既害怕又沉迷其中，无法自拔。好在主角作为一名身体素质过硬的记者，不仅跑得飞快，还拥有夜视能力，逼急了还能钻进柜子里，敌人对他根本无可奈何。但就算是操纵如此强大的主角，大多数玩家都还是甘愿在门口做一名保安。那么今天狂魔就来给大家讲述这款史上最好的游戏神作之一——逃生。主角迈尔斯·阿普舍是一名能说会道、具有强烈正义感的记者。不久前，他收到了一封不愿透露姓名的韦伦·帕克先生寄来的匿名信。信中写道，他在巨山精神病院为穆科夫集团公司工作的期间，发现公司对病人进行了诸多实验。于是记者迈尔斯为了揭露幕后的真相，独自开着还在暗街的吉普车，在太阳即将落山之前，来到了巨山精神病院。诡异的是，这里大门紧闭，隐隐散发着死一般的寂静。迈尔斯也没多想，随手抓了一把5号电池，并拿上自己的核动力 DV 机，哼着小曲儿下了车。此时天边的最后一抹夕阳也即将被黑夜吞噬。好在门口并没有保安阻拦，迈尔斯从侧门进入了庭院。这座巨山精神病院曾因丑闻而停业，但在数年前，穆科夫集团公司又打着慈善的旗号，让这里再次开业。结合帕克先生的匿名信以及门口停放的军用车辆，想必其中肯定有着诸多不可告人的秘密，同样是无法从正面潜入。迈尔斯只能攀爬侧院的脚手架翻窗进去。可就在他来到房间内的一瞬间，灯光陷入了一片黑暗之中。好在迈尔斯通过低微的夜视功能，勉强能够看清周围的事物。通过办公桌上的文档，迈尔斯得知了穆科夫公司正在进行的极端实验，名为瓦尔里德计划。随着迈尔斯不断深入，医院的违规现象也越来越多，随意摆放的大肠私神、防水防潮也是做得一塌糊涂。精神病人还能在医院里乱窜。迈尔斯一边记录着医院的脏乱差，一边缓缓推开了图书室的大门。原来这个穆科夫公司竟然是玩真的，房间内的场景可谓是触目惊心。尽管迈尔斯的双腿在止不住的颤抖，但身为一名有职业素养的记者，他还是强忍住了内心的恐惧，选择继续向前摸索。这时，一名不小心挂在钢管上的士兵突然叫住并警告迈尔斯，是变种人将他们全部杀害，千万不要试图和变种人比比划划。安保控制室能够打开正门。这名士兵说完便咯喽一声咽气了。见到这一切，迈尔斯也意识到背后的真相已经不是他一个小小的记者能够参与的了。就在迈尔斯试图穿过缝隙的时候，一个身形肥胖的变种人将他一把拽了出来，还称迈尔斯为小猪，并随手将之扔到了楼下。即将昏迷的前夕，他眼前又出现了一个像神父打扮的变种人。神父并没有做什么，他认为迈尔斯就是上帝派来见证医院背后真相的使者。当迈尔斯从昏迷中醒来，神父早已不见了踪影。他此时已经不想再继续深入调查了，脑子里唯一一个念头那就是逃。为了进入安保控制室，迈尔斯先是穿过一个瘸子病人所在的过道，并发现面前的房间内几个病人正在看一个没有频道的电视。好在他们除了电视对任何事物都不感兴趣。迈尔斯得以拿到了控制室的钥匙卡。可就在他离开的路上，那个坐轮椅的瘸子竟然一下子蹦了起来，求着迈尔斯带他离开这里。似乎瘸子的内心早已彻底崩溃。迈尔斯暗自下定决心，出去以后他一定要曝光这个极端公司。迈尔斯很快便来到了安保控制室，准备解锁能够离开的正门，但神父却突然出现在了监控之中。神父毫不犹豫地拉下了电闸，顿时周围陷入了黑暗，随之而来就是控制室外沉重的脚步声。出于对恐惧的本能，迈尔斯选了一个心仪的柜子躲了进去。与此同时，之前那个将迈尔斯扔下楼的变种人胖子直接撞破大门闯了进来，开始检查起旁边的柜子。迈尔斯也是心一横，想要趁着胖子检查的空档冲出去，但没料到直接撞了一个脸对脸。此时他也顾不上还手了，一心只想逃到地下室重启发电机。好在迈尔斯没什么本事，就是跑得快，凭借速度优势，他有惊无险地穿过了缝隙。面对狭小的缝隙，胖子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本以为可以顺利重启发电机，但不料这里还有一名手持兵器的病人在等着他。于是迈尔斯只能在昏暗的地下室一边躲避病人的追击，一边摸黑寻找发电机的气泵和主开关。所幸的是，凭借 DV 机的夜视功能，迈尔斯还是侥幸重启了电源。当他回到控制室，眼见希望的曙光就在眼前，神父却突然出现，一把抱住迈尔斯，并掏出了一根又粗又大的针管。对于神父来说，迈尔斯还有很多真相没有看到，肯定不能就这样轻易的离开。即将昏迷的时候，神父给迈尔斯看了一段监控录像，一种可怕的未知力量像捏死蝼蚁一般杀害了数名训练有素的士兵，而这股未知力量就是神父口中的主人，他的名字也和穆科夫的极端实验一样，都叫瓦尔里德。不久后，迈尔斯在关押病人的牢房中醒来，这里都是一些精神崩溃的病人，有害怕见人的，也有喜欢给人露一手的，还有寻求自我安慰的。可以想象穆科夫公司在他们身上进行了多么惨无人道的实验。而前方的铁栏之后站着一对不穿内裤的双胞胎，有条件的观众一般都称呼他们为海尔兄弟。海尔兄弟是神父的手下，尽管神父要求他们不要伤害迈尔斯，但海尔兄弟还是无法克制自己的欲望，也不管尴不尴尬，当着迈尔斯的面就开始大声密谋如何分配他的舌头和肝。反正还有个胖子对自己虎视眈眈，多个双胞胎也无所谓了。之后迈尔斯跟随神父用血液写下的指引，准备通过淋浴室离开这个关押病人的牢房。可就在一条漆黑的走廊之上，海尔兄弟的海尔拦住了迈尔斯的去路。迈尔斯本想硬冲过去，但突然他意识到海尔在前面拦路，那么兄弟又去哪了？紧接着就是一把长刀瞬间从背后洞穿了迈尔斯的身体。好在迈尔斯能够独挡重来，这一次他没有犹豫，直接翻过窗户从外面绕了过去。可就像是商量好的一样，迈尔斯虽然躲过了海尔兄弟，但却迎来了记仇的胖子。都跑这么远了，胖子都还想着送迈尔斯一程，不就是啐了你一口吗？别再送了。幸运的是，通过上方的通风口，迈尔斯才又一次侥幸逃离。
本以为这个四肢发达、头脑简单的胖子会愣在原地，但没想到他早就抄近道，在下面等着自己了。这让迈尔斯一下子有些慌不择路，试图穿过前方的火焰。一瞬间，火焰散发的冲击波将迈尔斯再次推向了下方的牢房。不幸中的万幸，迈尔斯身下正好是堆积成山的尸体，强忍四周散发的恶臭，迈尔斯再次开始寻找出路，但胖子却又一次追了上来。不仅胖子在身后穷追不舍，一路上还有着随时可能发动突然袭击的病人。依靠求生的本能，迈尔斯终于通过淋浴室来到了阴暗潮湿的下水道，可胖子却依旧坚持再送一送迈尔斯，他势必要轻轻敲碎迈尔斯沉睡的心灵。这可把迈尔斯彻底逼急了。好，这样玩是吧？他索性也不装了，直接利用自己跑得快的优势，跟胖子玩起了秦王绕柱，看谁今天能跑得过谁。趁着胖子沉迷转圈的空档，迈尔斯一个箭步立马抽身，但他越想跑就越深陷其中。一群想吃肉的病人再次盯上了迈尔斯，眼见刚出虎口又入狼窝，他只能拼了命的穿过一间又一间的房屋。但这些渴望吃肉的病人却总能找到另一条路围堵迈尔斯。就在迈尔斯逃到一条死路的时候，仿佛天籁一般的声音在楼上响起：想活命的话，就得钻进眼前的小升降机里。看来人间自有真情在，这个世界上还是有好人的。迈尔斯想也没想，一头扎了进去。随着电梯缓缓上升，上方的一名极端医生早已恭候多时，他人还怪好嘞，梆梆两拳就把迈尔斯扶了下来，还贴心的准备好了配备安全带的轮椅。极端医生一路推着迈尔斯来到出口，还好心的问他是否想出去走走，奈何安全带扣得太死，迈尔斯只能咬牙说道不想。在路上甚至还能见到一些正在戒网瘾的病人，可以看到治疗效果显著。随后他们来到一处应该比较干净的厕所，极端医生似乎知道神父很看重迈尔斯，他表示非常担心迈尔斯的精神状态，因为神父在他眼里就是个装模作样的神棍，他希望迈尔斯能够相信科学。但极端医生觉得认真听讲的迈尔斯有些心不在焉，丝毫不懂得感恩，于是他连麻药都不给上，抄起一把剪刀，先是剪掉了迈尔斯，再赏了一记附带心理伤害的大逼斗，接着又是手起刀落。心满意足的医生暂时离开了厕所，好为下一场感恩手术做准备。正所谓十指连心，深入骨髓的剧痛让迈尔斯硬生生挣脱了束缚。奈何这里没有洗手液，他只能拿起 DV 机向着外面走去。路上，一个被绑在床上的病人向迈尔斯说出了医生的过往。原来极端医生曾是穆克夫公司的执行人员，他因为袭击了公司的女员工，所以才被公司作为了实验对象，成为了所谓的变种人。病人话都还没说完，这个极端医生早已追了迈尔斯好几圈，凭借速度优势，迈尔斯径直冲进了电梯之中。刚想喘口气，医生却先一步赶到了楼下，眼见退无可退，饶是脾气好的迈尔斯也彻底绷不住了，打不过胖子，打不过海尔兄弟，难道还打不过你这个瘦老头？迈尔斯狗急跳墙，利用电梯门将这个极端医生拦腰截断。之后的路上，迈尔斯再次遇见了神父。根据神父所说，他们离真相已经很近了。在神父的指引下，迈尔斯打开了自动喷水灭火器，将房间内的火焰熄灭后，他终于来到了之前看到的出口。但这里并不是医院的外面，仅仅只是院内的中庭而已，并且在雷雨交加的夜晚，哪怕是借助夜视功能，都难以辨别方向。本以为之前见到的一群疯子都已经够夸张了，但一个突然出现的黑影，让他还以为是梦魇顺着网线开大了。好在黑影并没有伤害他的意思，迈尔斯只能强忍内心的恐惧，继续摸黑前进。很快，他便来到了一处没有女士的女士病房。神父出现在了对面的废墟之上，他声称之前迈尔斯看见的黑影正是他的主人瓦尔里德。眼见穆克夫公司背后的真相就在眼前，迈尔斯心中重新燃起了挖掘背后真相的正义感。为了与神父见面，他再次历经了众多艰难险阻，途中比老婆还重要的 DV 机不慎跌落到了缝隙之中。迈尔斯只能折返回去拿回了 DV 机，可那个锲而不舍的胖子却再次追了上来。不过这一次对付胖子，他早已有了经验。在迈尔斯逃离胖子后，他也终于能够见到神父了。一路上，许多的病人都跪在地上开始了祈祷，就连海尔兄弟也不再渴望迈尔斯的舌头和肝。前方的教堂之中，神父正被牢牢地捆绑在十字架上，周围的病人就像快吃席一样，在兴奋地祈祷。神父表示自己快要去见瓦尔里德，并且会在之后死而复生，而迈尔斯要做的就是记录这一美好时刻。于是他手下的信徒不由分说便用蜡烛点燃了火堆。迈尔斯呆愣在了原地。不过好消息就是迈尔斯忘了开录制，坏消息就是神父并没有死而复生。所幸的是，神父留下了一把能够通往外界的电梯钥匙。之后一切都是那么的顺利。在胖子的目送下，迈尔斯终于乘上了电梯，仿佛墙外的自由正在向他招手。随着电梯缓缓来到1楼，可只是经过短暂的停顿，电梯又再次向着下方继续前进，直至来到地下深处的实验室。一股莫名寒意瞬间涌上心头，迈尔斯只能再次硬着头皮找寻另一条出路。随着他逐渐深入，赫然发现这里正是瓦尔里德在监控里杀死那些士兵的地方。好在实验室里灯火通明，并不像上方的精神病院那样黑得可怕。迈尔斯甚至隔着窗户看到了前方黎明的曙光，那是自己生的希望。他立即不管不顾，想要从这里出去，可那团黑影瓦尔里德却拦住了他的去路。此时的瓦尔里德可不会再手下留情，迈尔斯只能通过夜视功能勉强知道他的位置。可就在逃跑的路上，胖子这一回可真是送佛送到西，这么深的地下实验室都被他找了过来。但瓦尔里德却不乐意了，在他看来，所有人都别想离开这个实验室。于是向来无敌的胖子在瓦尔里德手里就像一只任人宰割的羔羊，还顺带感受了一下低配版的降维打击。毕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迈尔斯趁此机会拔腿就跑。可很快，迈尔斯就发现了一个名叫威尼克的老科学家。通过威尼克博士口中，一切的真相终于浮出了水面。原来穆克夫公司所谓的瓦尔里德
德计划就是一种可以适用于战争的纳米兵器。瓦尔里德形似黑雾，是由无数的微型纳米组成的机器人，能够爆发出可怕的力量，但它本身却没有自我意识，所以需要一名宿主对其进行操控。但只有那些患有严重精神疾病的人，在经历了足够多的恐惧以及濒死的体验和愤怒后，才能成为瓦尔里德的宿主。所以穆科夫公司收购了巨山精神病院，并打着慈善的幌子，在这里收纳各种精神病人，以方便使用那惨无人道的实验。而维尼克博士就是负责此次实验的首席科学家。精神病院里所谓的变种人，都是实验失败后的产物。只有一个叫比利的少年成为了唯一通过实验并成为瓦尔里德宿主的人。可实验成功的同时，也就意味着比利复仇的开始。他操控瓦尔里德，杀死了实验室里的所有士兵和工作人员，只有被比利当作父亲的威尼克博士侥幸逃过一劫。此时的威尼克博士也已经意识到，他们根本无法掌控这种强大的力量，所以他希望迈尔斯能够前去关掉维持比利生命的仪器。只要比利活着，就没有人能够离开这里。迈尔斯也是无可奈何，他只能前往了主实验室，在一个巨型球体的下方，看见了浑身插满管子的比利。那种长年累月的痛苦似乎已经深入他的灵魂，杀死他或许是一种最仁慈的做法。迈尔斯前去关闭了维持比利生命的储液罐，切断了仪器的电源供给，现在只需要按下最后一个按钮就能结束这一切。比利似乎也意识到了什么，开始对迈尔斯展开了疯狂的追杀。好在迈尔斯再次凭借速度优势按下了关闭仪器的按钮，比利的生命彻底消失。迈尔斯也准备记录这一美好时刻，但瓦尔里德却丝毫没有停手的意思，因为迈尔斯经历过濒死与恐惧的洗礼，早已满足了成为宿主的条件。于是瓦尔里德借此机会让他成为了自己的替身。跌落到地面的迈尔斯还以为自己终于坚持到了最后，他拖着早已被折磨到崩溃边缘的身体来到了通往自由的大门。但威尼克博士为了掩盖真相，早已带着全副武装的士兵在门外恭候多时。迈尔斯只能绝望地伸出了双手，可最后留下的只有他心中的不甘，还有无尽的愤怒。或许对于人类来说，宁可抱着浅薄的见识活着，也不要企图去超越人类本性所禁止的能力。就在迈尔斯失去生命的一瞬间，他也成为了神一般的存在，就如同监控里面一样。这里最后只剩下了威尼克和士兵绝望的叫喊，但逃生的故事却并未结束。我是修边黄魔，咱们逃生告密者再见。